아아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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 <laughs> <laughs> <figures> 原来菜根本就不知道是怎么做，就好像爸爸妈妈以前在做菜的时候，旁边只是会看一两眼就会走了。但是突然之间就觉得，啊，原来是这样，这样这样也不是很难。当然，就马上啊，马上回去买一个鸡，买一个呃生抽、老抽，还有盐，马上就做给我妈妈吃。 最深刻，其实每一每一集都很精彩。我觉得，老实说嘛，老实说，我其实觉得第一集的时候有点那个，呃，哎，有有点觉得有点觉得是什么呢？就请嘉宾来到这里一起做饭，然后，呃，是什么都很很很很很新鲜的感觉。但是，突然在第二集开始，我们就我就有一个感觉、就是，就。 不像在录录就录东西，不像在拍东西，很像家里就家里人家人家来我们家，然后煮菜啊什么什么就很很舒服那种感觉，就像很像家。嗯、我觉得包包哥哥很好，还包包哥哥，我觉得虽然他有有很多话我说的也、嗯、也不是听得很很很明白，嗯、但是我觉得他教的非常好。 你看我今天的作品，就是代表了很完美的一个美食，嗯，可是适吗？为什么犹豫了一下？<laughs> <laughs> 王祖蓝哥哥跟吴尊哥哥姐姐，不不说什么话就知道大家想干嘛，一个眼神就，呃，那那个，买呀，广东啊，就广东话，买呀，广东话，哎，然后就是很和的那个感觉，哟。 你和何老师也很。但我没有教过何哥哥做菜啊。你们刚才不是就一起做了一道吗？啊，最后啊，你们也算吗？啊，也算啊，这我们也算，我们也算吗？对。啊，那我们当然是。阿雅姐姐，跟那个胡哥在呢。我觉得我的菜，我我觉得。 非常好吃，点点一点都不辣的。对，但放了辣椒，哦、就是这个就是技巧，哦、就是放了辣椒，但是其实不辣。嗯、我其实现在变成就是我去了韩国以以后，还有，呃，做了美食的节目以后，就能吃辣。现在不可以再说王教也不能吃辣，我是能吃辣。 哦，咱们节目粉丝有名字吗？呃，透仙粉吧，透鲜粉我起的，还是、啊、你起的？对，嗯，叫透透仙、哦。好吧、啊，不关我事，是这位哥哥起的。<laughs> 透仙<鲜>粉，朋 <laughs> 友、哎、们，嗯、呃，通过这个节目看到了，呃，只要只要你有勇气，只要你有心，只要只要你想做一件事情。 你勇敢的去做，去尝试。你不尝试的话，你肯定不行。Have a dream and go for it、uh。嘿、huh,，我现在第一。哈 <laughs> 我做了生抽鸡了，那、就是叫生抽去生抽鸡吗？好像名字很复杂。对，就是生抽鸡，就是、酱油鸡。我今天做了酱油鸡，还有蒜、姜、葱。好 呃，我们七月中的时候，我们去美国，呃，去开我们 God Seven 的 tour 演唱会。七月三十号在中国香港开我们的香港演唱会，Fly in Hong Kong、嗯。还有我王嘉尔 Jackson 家家虽然很，呃，不完美，但是、呃、我会继续努力表现得更棒、更出色。安检的哥哥姐姐、妹妹弟弟们，呃，朋友们。 我的名字是叫王嘉，王嘉尔，所以在机场上不要再问是谁了，我是王嘉尔。